真侪少年人因为涉世未清，常常掉入网络诈骗陷阱，造成人财两失遗憾。但是，敢若是禁止离校使用3C 的产品，可能毋是上好的做法。教导甲培养囡仔有能力辨识风险，才是关键。新大病院失手南北教育中心第428儿保日之天，举办挺父母陪孩子成为一家人活动，后交全民做伙来担任儿保特工队。网络性剥削呢，虽然是科技进步之下的一个产物，我们孩子们呢也慢慢使用这些科技产品，但是它副作用是有许多的不好的行为，包括说性剥削，包括说影片外流等等呢，这需要我们的社会大众、我们的家长、我们的大众呢一起来协助孩子们，让他做好自身的保护。我们的小朋友因为好奇心，因为知识未成熟，其实很容易就落入这个陷阱。但在现在这个社会中，你要去完全让他们接受网络，这大概是一个不可能，也不是一个聪明的做法。所以应该是好好的去辅导他，去了解他，去辨识危险。儿童保护非常简单，只要我们平常每一个人多一点鸡头心，多多的来关注我们旁边的孩子。如果孩子有需要的时候，我们多一点的关怀，多一点的行动，甚至打一通电话来通报我们的社工，我们社工就会及时的把我们的资源、把我们的服务带给我们。教导离校防治恶龙，爱秉持着3不4要原则，包含不沉迷、不暴露、不私会，要警觉、要接纳、要教导、要求助。同时，嘛要观察甲提升囡仔应用甲自我保护的能力。台南新闻张硕维采访报道。